你翻车，学会应对这些麻烦，你才能玩得超车。时间在一点一点流逝，快改掉你的固执，别再管你时刻后悔怎么掉了链子。小时候的我一直在哭泣，根本不懂什么叫做真的利益。现在长大后，我开始慢慢努力，也有了勇气打破所有质疑。老师给予激励，只希望你以后别在角落哭泣。每次日落